老公，干嘛？今天可不可以不去上班？不上班喝西北风啊？你就请个半天假，我们把地面的砖铺一下呀。地里面的事有空你慢慢整，急什么嘛？我昨天铺了一点，感觉都铺得不太平，还是你来铺嘛，我负责搬砖就好了。那你就先把砖搬过去一些，等我下班了回来再跟你一起弄。哦，也行吧。好了好了，我也上班去了，你把那个辛巴的狗包收拾去啊。哦，那去。哎，这天天梳毛的辛巴怎么还跳动呢？辛巴，你不要去那里乱弄东西。化作柴米炊烟，吻了眉眼又红了脸。茫茫人海，一眼如万年，飘飘落落你住心田，从不问红尘一番喧，素衣度华年，可否归来去北京欢宴。你说此生不负两人千里共婵娟，怎奈人去楼空似平烟。先搬这么多吧，我老公回来再弄了。三十轮回为少年，可否可否一世尘缘。老公回来啦。对啊，饭做好没有？马上就好啦。来，去让我坐坐。哦，这么享受吗？嗯。哎呀，茫茫人海，一眼如万年，飘飘落落你住心田，从不问红尘与繁喧，素衣度华年。砖搬了吗？我搬那些放那里了。哦，砖放等太阳下山了，把它铺一下。嗯，你要赶紧弄好，我得想赶快种菜了。